大家晚上好，那我们今天呢非常荣幸地请来了孙友群教授，给大家呢讲这个肠癌的基准的药物的治疗。那孙友群教授呢是在这个东京大学拿的博士学位，东京大学拿完博士学位以后呢来美国，从来美国以后到现在呢一直从事癌症的研究。那大家看呢，他基本上在美国所有的这个癌症非常有名的机构啊，他都从事过工作。那包括这个哈佛大学的这个医学院丹娜法伯啊，然后麻省总医院呢，这个哥伦比亚大学也当过这个副研究员，然后自己呢在肿瘤学营养方面呢发表这个 SCI 的文章呢24篇，然后呢，这个有关营养学的文章呢，发表了15篇，然后总共发表论文呢50多篇啊。所以呢，并且他还是呢美国肿瘤协会什么这个日本的这个各方面的这个肿瘤协会的这个会员。那么他自己呢也紧跟这个研究的这个新趋势，这个参加了很多培训和学习啊。所以呢，基本上呢，就是把这个肿瘤各方面的研究的新进展呢，都掌握得非常好。那我们下面吧，就是非常欢迎这个孙友平教授呢，跟大家介绍呢，肠癌的 FDA 批准的药物治疗。那欢迎孙友平教授。非常感谢那个邵教授的这个介绍。根据就是说每个星期要做一次讲座，因为我们这两天开会，所以今天呢把它延迟到今天。然后呢，今天讲的是肠癌的 FDA 批准的药物的治疗。因为这个药物的治疗呢，在肿瘤病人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有时候一种药呢，就会让病人彻底的治愈。像这个大家都知道，那个格列卫啊，就是慢性粒细胞白血病，这个一种药就能让病人治愈，是非常有用的。像前两天我们那个郑钦，他已经基本上治愈了，活了8年，他的这个肺癌，他也是靠两种药物得到治愈，当然还有其他的营养啦，各个方面的体育锻炼啦，各个方面跟上了，药物是其中最主要的途径。然后，我想加拿大，有一位病友呢，他现在是肠癌，对这个药呢要求就是了解的相对了解的比较多，所以呢，这次讲座呢也是为他，也是我们的系列讲座的一部分。前面讲了很多癌症的预防治疗药物呢，没怎么专门的讲过，所以呢，这一期呢，就是包括前面了，包括乳腺癌，包括肺癌，这次呢讲肠癌。我们呢，这个活动呢是就是几乎每一周都有，我跟邵教授还有这个，北美的书香群，美中长木。包括 Western 4家公司，我们联合举办这个癌症的科普讲座。今天呢，因为这个内容啊是相对偏重于药物方面，我呢也是可能今天晚上也就睡了2个小时，查了很多很多资料。前几天也是查了很多很多资料，所以呢可能还是非常初步的。但是药物呢，FDA 批准的所有的药物都都放上了，然后以前呢也讲过，但是没有这么系统的讲。美国药物和这个食品管理局对这个肠癌究竟批准了哪些药？现在呢，一共呢有31种药被批准了。这31种药呢，就是中文呢，这边可以看到呢，这是从 A 到 Z 开始。然后最近呢，也批准了另外一个药，是这个药也列上了。然后中文呢也放到这上面了，就是这些药呢，有的是可能不同公司的，针对的靶点是一样的，但是不同的名字。大家都听说过 O 药呀、K 药啊，都在这，对呀。实际上 O 药、K 药就是不同的公司所造的，然后这是中文的这个
翻译，这个翻译呢不一定很准确，因为这是通过 Google 翻译的 ，Google Translation 翻译的，我不知道国内是不是真的这么翻译的，所以因为对国内不太了解，因为出来很多很多年了，所以呢只能作为参考，这个中文只能作为参考。然后这个就是下面呢一个一个向大家汇报这些药它是干什么用，然后 FDA、大家都知道 FDA 批准一个药不是很容易的，一般至少要一个专利大概20年，大概要花15年时间才会批准，至少有10000人参加试验，这个对照组跟这个试验组各5000人、啊、标准的话至少一万人参加试验，所以呢一个药里生成呢至少在美国来说呢是大概有16亿美金，16亿美金这是一个非常庞大的数字了，美国大概有8000家各种制药生物公司，真正做成药的呢一年也是可能也就是50种左右吧，各种各样的癌症药物可能50种左右，我们国家呢中国呢可能一年只有1到2种药物，这个是非常少的。美国这个药物的批准呢大概FDA 这个批准呢大概 53%， 美国的药物占全球的 53%， 其次呢是欧洲、日本和其他国家，我们国家可以说只有1到2种药物。前两天李克强总理就讲到中国的药物呢研发呀进口啊要零关税，就是要大力的，因为14亿人，一年靠这1-2种药，可以说是杯水抽薪，所以大量的引进国外的药物，这个可能是迫在眉睫的事情。刚才讲的第一个药呢，就是这个药，这个药呢就是贝伐单抗，这个药呢。实际上他是血管生成之父，Dr. 叫 Jordan Folkman， 这个人呢是我们哈佛大学医学院，他是1972年、就研究这样的，实际上他1972年就开始研究这个血管生成因子，我呢也是因为在 Children Hospital 也是我们 department， 我当时实际上2007年准备听他的课，但是后来没有听他的课，因为那天特别特别忙。很可惜这个人呢，这个2008年在 Vancouver， 在加拿大的 Vancouver， 做演讲的时候呢，就去世了，心脏病发作去世了，所以是一个很大的损失。这是他写的一篇综述的文章，2004年当第一个这个药就是血管生成因子的这个抑制剂，2004年呢2月份被 FDA 批准于肠癌的时候呢，他写了一篇综述，这篇综述呢就是把血管生成因子的这个抑制剂从前到后都讲了，非常系统的讲了，而且呢讲到VEGF 有1、2、3，还有 receptor， 就是这篇文章呢我都建议大家读一读，这个非常好。然后血管生成因子这个抑制剂呢，由于这个药的批准，所以呢在特别是他第一次呢是在肠癌批准的，所以在其他的癌症啊，在乳腺癌啊，在非小细胞癌，在其他的这个癌种当中呢也都批了，后来呢还有很多类似的药物，就是这个人呢他应该获得诺贝尔奖的，但是很可惜他人不在了，74岁的时候不在了，所以做演讲呢是一个做演讲是一个准备讲座啊，这是压力是非常大的。我知道很多人做讲座的时候把命给丢了，像那个，当然这话就说长了，像华罗庚在东京大学的那个我们那个主楼讲座的时候，一下子心脏病发作就没了。那个包括这个就是北大的那个原来的校长胡适也是做讲座的时候把命也丢了，所以做讲座有时候是 risk 是比较大的。
这是就是这个 VEGF 要批准的这个一个状况。那2004年呢，这个血管生成这个因子的这个抑制剂，在这个第一个批准呢是在这个肠癌批准，然后呢在肺小细胞癌的，在 breast cancer， 在肠癌的，包括 glioblastoma， 这个神经胶质瘤，对吧？这上面还有 ovary cancer 上面都批准了。所以这个药呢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广泛的在使用，就是对这个人类啊抗战这个治疗肿瘤有很大做了很大的贡献，应该这个人应该获得诺贝尔奖，很可惜他已经不在了。当然了，这个 VEGF 呢在 breast cancer 呢一开始是被批准了，后来呢 withdraw 了，就是被退回了，因为没有那么好的效果。这是欧洲药物协会跟得很紧，都是跟到美国人跟得很紧，一个一个批准了。这也是欧洲欧盟的这个药物协会被批准的一个状况，对吧？跟美国走得很紧。这就是第一个药物，因为在肿瘤里面呢它有大量的血管形成。这个血管呢就像一个国家的这个高速公路一样的，如果说没有高速公路，你的粮食啊，你的水啊，你的这个还有这个物资啊，你是不能运到那个地方的。所以把这个高速公路如果说你把它轰炸了，这个国家的命脉就没了。所以肿瘤也是一样，肿瘤里面有大量的这个血管，你把肿瘤切开以后，你可以用那个CD31， 这是一个特殊的标志物，可以看到这个血管内皮细胞的一个蛋白标志物，你就可以看到大量的这个血管。所以这个药呢在肠癌被批准用的比较多，我也有很多病人用过这个药，我也知道这个药的副作用主要是便血，然后呢有一些在卵巢癌啊病人啊在很多病人上面用的效果还是相当不错的。第二个药呢叫 CAMPSA， 这个国内叫伊利地康，这个药物呢是1996年 FDA 批准。批准呢它是用于这个肠癌和这个转移性肠癌的二线治疗，然后呢对这个怎么说就是，然后他这个把这个药呢后来2000年呢他是用伊利地康与这个 FU 包括亚乙酸钙就是合起来以后呢作为一线治疗。大家都知道这个第一个药物呢 5FU 呢是包括 5FU 呢是1990年批准的针对肠癌的，后面我会讲。就是一个药被批准呢是有很严格的界限，就是说一般呢都是病人他是不知道用了什么药，然后这个医生他也不知道用了什么药，包括护士药厂所有的人都不知道这个病人是用了什么药。只有五年以后病人就是不管他是去世了还是活着都，然后五年以后呢才会把这些资料拿出来，然后进行呢统计分析。所以这是双盲和三盲的实验，是完全可以说是非常公正科学的实验。病人呢可以说美国的病人，特别美国的病人这么多年了他们呢就是为这个国家可以说做了很大的牺牲就是我们所说的小白鼠，你不知道你用的是安慰剂啊还是用的药，你就把自己的生命给献出去了，对吧？也开不了后门，谁也不知道你是用的什么药我们国家现在很多病人就是说不想做小白鼠不想做小白鼠呢活下来的可能性就更少因为我们的病人是美国的至少3到5倍，
药物的研发呢应该是更多，但是呢病人呢不愿意做这样的小白鼠，所以呢很多药物呢得不到批准。当然这是题外话，这里面不是 complain 任何事情，这是国情不一样，对啊。另外美国的药物批准呢还是有病人呢接受药物基本上都是免费的，所以这也是政策上面呢得到一些优惠，因为如果说你不用药的话可能也是死，用了药以后呢反而活下来了。这是第三个药，这叫卡培他滨，卡培他滨呢我们以前有个讲座，就是休斯顿的一个老中医，也是台湾的一个老中医讲的这个一个树一个叫做梨树，这个是在我们的国家湖南呢云南呢比较多的，叫梨树，这是从梨树的种子里面提出来的叫卡培他滨这个呢是1998年他首次获得批准用于辅助型治疗这个结肠癌和转移型结肠癌和转移型乳腺癌这个卡培他滨呢药理治疗效果还是不错的我现在才知道他的他这个英文和中文是这么对上的卡培他滨这是一个就是从中药里面提取出来的一个药物，所以很多人呢就是看不起中药，但是他已经在 FDA 批准了所以还是中药啊各个方面啊都要研究以后呢都是有些效果的这个药物呢这是叫雷莫西单抗，雷莫西单抗呢这是2015年被批准的第十个药，对啊，还有个 TAS-102 这是两个药里全称加起来以后呢它是第十一个药使用于肠癌的第十一个药，对，这个药呢叫雷莫西单抗呢用于肠癌，刚才所说的呢 5FU 呢这是用于治疗肠癌呢这是1989年的在新英格兰杂志发表的文章，然后呢发现呢这两种药5FU 跟另外一种叫 LEV 这两种结合以后呢它的这个生存效果比较好，你看在48个月的时候呢还有 70% 的人还活着，如果是单独使用的话呢它就 40% 的人在两年的时候活着了，所以它这个效果呢还是两个加起来以后呢产生加性的效果所以呢另外呢在肿瘤的复发呀在肝脏在其他的腹部啊包括在肺啊它这个转移灶呢也大大的减少，所以这两个药呢加起来以后呢对肠癌病人呢是非常有效的，所以这两个药再加上另外一种药就是加起来是非常就是作为肠癌的一线治疗。另外一个这个药呢叫我不知道中文叫什么名字了，叫因为今天没有足够的时间把这个中文跟它对起来这个药呢也是 FDA 批准FDA 批准在这是哪一年批准的这是马里兰FDA 的总部呢在马里兰的这个叫Silver Spring 这是针对肠癌批准的，然后大致呢一般一个药的批准呢它至少能够延长病人三个月以上的寿命，对啊，这种才能够会批准。另外一个药呢刚才讲的就是这个药跟卡培 5FU 跟 LEV 还有这个药，这三个药呢都是联合起来使用效果相对比较好的这是针对肠癌批准的另外一个药
这个药呢，就是他们做了试验，实际上这是怎么说呢？它是能够加起来以后呢，能够有13%的病人呢有得到相对比较好的效果，这是一个不同的组合方法了，就是一个呢。就是 MA 呢，就是用 5-FU-LV， 这个是这个组合。然后 B 呢，就是单独用这个药。然后 C 呢，把它加起来以后呢，它的这个大概效果呢是 4.6% 的病人呢能得到好处。所以呢，这三个药呢，往往是联合使用。现在包括现在在内，肠癌病人呢，这个联合使用的效果是相对不错的。这个药呢，就是我不知道中文叫什么名字了，在这是在新英格兰杂志发表的。这个药呢是针对这个KRAS 是 mutation 的，是没有 mutation 的药。然后呢，这是2012年批准。如果你 KRAS 呢是 wild type， 同时呢，EGFR 呢表达。就是 EGF receptor 表达比较多的话呢，可以用这个药。这个药呢加，这三种药效果呢就是会更好。那这是在肠癌批准的药。可以看到呢，它的这个survive benefit 呢是比较多的，那个大概有可以延长3到5个月的寿命。这是一个状况。FDA 呢，它有时候呢是用所谓的叫就是对照组，然后呢，它这地方对照组呢叫 best supportive care alone， 就是说在它那种现状的情况下，用对它最有利的治疗，所以呢，它也是作为一种评判的标准，然后呢再加这个药，所以加起来以后呢，它这个5年，它可以多活大概3到5个月吧，所以只要超过3个月，它就是可以作为肿瘤的药物的。这是另外一种药。这个药呢是一个我们都知道 CTLA4 的药，这个 CTLA4 的药呢，这是 MD Anderson 也是那个老先生叫 James Allison 发现的这个药，发明的这个药，1996年就是在 Science 上面发表，然后2011年在黑色素癌里面，黑色素癌被批准。后来呢，这个药呢也被用于肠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很多人可能都不知道这个信息，包括我在内，我也不是很了解这个药已经在肠癌批准了，所以呢，对肠癌病人呢是特别有用的，这个药呢是对病人呢特别有用的一个药，因为它能够让病人呢，就是说让他呢。加那个PD-1 的 inhibitor 两个加起来呢会达到治愈的效果，所以只要你有是肠癌，同时呢12岁以上，然后呢你用这个 PD-1 inhibitor 就可以治疗，对吧？但是呢要满足一个什么条件呢？你的微卫星这个不稳定性比较高，叫 MSI 这比较高，或者呢你有 mismatch repair deficient， 就是有几个基因呢，像 MSH2 啊 MH6 啊，有7个基因，或者有灵气综合症的这种呢治疗效果就相对比较好，特别呢你用这种标准的治疗没有什么效果的情况下呢，用这种药加上 PDL1 inhibitor 效果呢就相对比较好，这是2018年这个7月10号 FDA 就是推荐了用这两种药，一个呢是就是 CTLA4 的抑制剂，再加上那个 PD-1 我们也叫欧药对它呢进行治疗，
但是呢，病人呢要满足这个条件，满足有这个就是有七个基因，或者是我们叫做有林奇综合症的，或者呢是有这种就是伪卫星这种稳定性不好 MSI 的这个不好的，就是有遗传性的问题的，这个呢就是可以作为治疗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手段。这是一篇文章了，在 Oncology 上发表的，我没有找到这篇，实际上这篇原文呢是在纽英格兰的杂志上面，但是我找了两三遍没有把这篇文章调出来，所以呢很抱歉在这边呢不能给大家显示出来，但这篇文章呢是在新英格兰杂志上面已经发表了，能够所以说还是非常非常非常有效的一个方法。特别今天如果说上来听讲的人呢，如果说有肠癌或者病人或者是家属的话，这两个药呢要可以去试一试的，因为这种治疗呢是可以让病人能够彻底活下来的一种疗法。特别像以前在黑色素癌啊，以前只有7%的病人能够活过5年，但是用了欧药以后呢，就有28%的人呢能够活过5年，能够彻底的治愈。如果再用CTLA-4的药呢，有64%的人能够活过5年，也就是能够基本上算治愈了。所以这两个药呢，可以说是对于很多肿瘤病人来说和他们家属来说可以说是救星。所以不要低估这两个药。这两个药呢现在国内美国都有的，都有，应该这个药国内我不太清楚，美国是有的。这是一篇报道，就是用这个药。另外这个药呢，实际上这是国内的一个药的名字了，这是我不知道哪个公司，我一下想不起来是哪个公司了。这个药呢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在肠癌、在林奇综合症，包括在这个膀胱癌病人当中呢，效果都不错的。这就是开药，开药再加欧药，两个加起来，开药跟欧药实际上是两个不同的公司，为了给自己的公司呢，怎么说呢，可能就是让他的品牌更响吧，或者你知道他是开药了，你就知道他是什么公司了，实际上他是一回事， PD-1 都是 PD-1 的 inhibitor。 另外讲呢，这是一个心理观念，就是叫 TRK fusion。 TRK fusion 呢，这是一个新的基因，有 TRK1 TRK2 TRK3，有一个药呢批准了，这个药批准呢，实际上不管在哪一种癌症，只要你有这个 TRK 的融合，就相当于格列卫一样的。格列卫呢，实际上这个药呢，只要有那个6号和22号染色体有这种我们叫 translocation 产生新的一种接酶，它就可以用格列卫。两个星期之前，哪一个病人呢？还是肠癌病人，还是什么病人？我跟他交流的时候，他就在用这个药，对啊，就是格列卫。原来按道理是用慢性粒细胞白血病的，但是呢，只要病人有这个有那个接酶，你就可以用这个药。这是一个 FDA 批准的一个新药啊，只要你有 TRK 的 fusion， 不管你是在肠癌，还是在其他的癌种，这里面呢，你可以看到，这是一些大概有13%-16%的病人彻底的能够治愈的，我们叫 complete response， 就是这种 response 是相当好的，对啊，就是效果相当好的，能够，还有呢叫 stable disease， 就是状况呢能够保持一种不恶化的状况，就是不变好也不变坏的这种状况。还有呢就是叫做 progressive disease， 还有
九个到十三个，如果说把这两个加进来呢，也有25%了啊，25%到26%了啊，再加 partial response 呢，你更高了。所以这个药呢，我第二讲讲过这个药，但是呢，因为已经讲过了，我也不拿出来讲了，因为前面已经讲过了。所以肠癌呢，实际上这是第四，应该讲了四次了吧，至少四次了。所以这个药呢，对你看甲状腺炎啦，对肠癌啦，对 melanoma 就黑色素癌啦，包括软组织癌症，这个包括肺癌，对这些癌症呢都是有一定的效果。这里面肠癌呢实际上只有七个人，这七个人当中呢，有的呢是有两个人，有一个人呢是 complete response， 对啊，就是效果是相当不错的。所以如果说你要做序列分析，用基因做这个序列分析，或者做我们叫 RNA-seq， 就是说就能够把这个两个异位的染色体它形成新的这个 messenger RNA 信使RNA， 它就会产生一个新的结酶。这是斯隆凯瑟琳他们做的一个结果，对啊。然后大家如果说要了解更详细的话呢，可以我们继续讨论，对啊。你可以看到用这个药以后呢，你看用了两年，甚至两年多了，它就是它的病情是稳定的，就是不会恶化的，对啊。然后也是一样的，所以用了两三年以后呢，它这个药呢都没有效果，是相当不错的。然后这是不同的治疗手段，就是各种病人的上面呢，这上面呢有 complete response， 有治愈的效果的，这上面有这种红点的，它有治愈的效果。当然这里面有各种，有的人做了 surgery 啊，有的人做了treatment， 有的人是做就是各种的组合吧。这是一个药呢，刚才就是实际上这个药呢实际上是 VEGF receptor 的，对啊。前面讲的我们那个Folkman， 这个 Folkman 是哈佛的一个教授了，他是乔治 Hospital 也是我们哈佛医学院的一个教授。他是血管生成因子之父，对啊。这里面呢就因为血管生成因子它还有一个 receptor， 这个 receptor 呢就是它这个东西呢，这是一个品牌了，它是口服的这个药，这个口服药呢可以对这个EGF receptor 的这个一二三的都有效果，还对这个 stroma 的这个叫 PDGFR 也有效果。所以呢它是综合性的，所以它的靶点非常相对比较多，它是2012年呢被批准。实际上首先呢它是在肝癌被批准，然后呢就是大家都知道肝癌的病人呢大部分一开始用索拉菲尼，索拉菲尼呢可以让病人呢延长大概18个月的寿命，而且呢毒副作用非常小，而且是口服的药。如果这个药呢有抗性了以后呢再用这个药。所以这个药呢实际上是被这肝癌就是用于肝癌的。然后呢对这个 stroma 的 tumor 呢就 GIST 的 tumor 呢也是有效的。然后呢对肠癌的病人呢也是有效的。我想他这个他是在2013年批准，在肠癌呢他是批准呢是2012年就批准了，对啊。所以这个还是不错的药，但是呢这个药的副作用是相对来说是非常大的一个药，对啊，副作用是非常大的，对。如果说你肝功能不好或者是肾功能不好的话，你是不能吃这个药的，这个药的副作用是相对非常大的。然后就讲到呢这两个药
这两个药呢，效果也是不错。这是日本人做的这个研究，当然 FDA 已经批准了，FDA 批准了这个药。但是呢，FDA 批准这个药的时候呢，如果说把这个药跟这个 VEGF receptor 同时使用的话呢，效果会更好。你可以看作它这个五年，这个就是我们叫做肿瘤病人的这种，死亡曲线嘛，得了病以后呢，就是五年之内，他这个是做了不到三年了，对吧？他这个死亡曲线，用了这个药以后呢，我们看50%的时候呢，50%的时候呢，它可以就是9.6个月，对吧？然后不用这个药的话呢，光用一种药的话呢，它只有5.2个月，那就是延长4.4个月的寿命。所以呢，这个药的效果呢是不错的，所以把它联合起来使用，效果会更好。这是我们前面讲的叫做 TAS-102，就是这两个药，就是这两个药，同时在使用。这是在《新英格兰杂志》发表的，然后呢，能够延长病人大概4个月左右的寿命。所以呢，只要延长病人3个月的寿命呢，药呢就会被批准。那么下面一个药呢，这也是一个，应该也是一个 VEGF receptor 的药啊。这个是，批准于这个，就是肠癌的药物，它也是 VEGF receptor 的药物，跟这个药呢同时使用，特别呢肿瘤已经转到其他身体其他的部位，所以呢这个药呢是可以使用在这个药上面的。总体上呢这个就药呢就是 FDA 呢一共批准了31个药，就是这里面呢就是一个总结了，就是31个药，从前到后呢，由于时间我没有就是足够的时间都把它写成中文，然后呢以后呢讲座的时候呢也会继续讲，但是这次呢由于时间有限，没有把所有的东西都弄过来，总之呢有31种药被批准肠癌，然后有的呢是靶向药，有的是免疫抑制剂，有的是实际上是从中药从梨树里面提取的，所以这是一个总体状况。谢谢大家，大家有问题呢我们可以讨论，我们有足够的时间可以讨论一下。谢谢孙教授啊，我提个问题，你讲的这些药物有哪些药物是在国内现在已经可以这个什么的可以用的？国内的药呢，我是指在中国大陆啊。国内呢应该说呢很多在国内都应该有了吧，像这些 FU 啊，像这些卡皮他冰啊，像这个贝伐单抗，可能国内是不同的名字，但抗血管生成的这些药都应该有了，但是开药跟欧药呢可能还是美国的比较好，对啊，中国呢有这个药，但是呢它没有，可能有的是没有对肠癌进行试验，是不是针对肠癌已经批准了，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很多药的效果呢，国内呢像有的 PD-1 的效果呢，有一个药呢效果现在据说是不错，对吧？因为美国人他这个一开始搞了这个药嘛，搞了这个药以后呢，中国他现在有的赶得比较，效果他的靶点会更多，所以有时候效果会更好，对。但是有的药呢还是跟不上，就是有的效果呢可能跟不上，知道吧？开药跟那个欧药呢，他们前向子还想到美国来买，因为中国的 VIP 的病人呢还是希望想要美国的药，
谢谢孙教授。谢谢。我问一下，孙教授，那个，像国内有病人呐，国内有病人或者我们我在加拿大，在或者加拿大这边有病人，你们这个现在疫情嘛也动不了哈，也不可能到美国或者怎么去治疗。那这个有这个癌症病人，你那个现在是以是您这治疗是以什么形式去治疗啊？这个呢，就是我们有肿瘤科的医生，可以网上诊断，就是说一个呢就是网上会诊，对吧？就是病人呢或者病人的家属，在这之前呢，他要把一些他的所有的资料都要拿过来，然后我们这边看，然后跟病人和病人的家属来交流，对吧？他需要药的话呢，在美国是可以搞到这样的药，可以给寄回去的，但是呢，要通过合法的手续，合法的程序，对吧？就是病人呢，病人的主治医生要参与。就因为这是药嘛，也是有副作用的，所以病人呢，对主治医生他必须要参与这方面，或者是他本人他的主治医生就要这样的药，对吧？这个都好弄。然后我们这边呢，也提供这样的治疗方案啊，2个月之内的最前沿的治疗方案，因为有些药呢，可能现在没出来，但是呢，2个月以后它就出来了。国内很多东西呢，它信息呢可能没有那么快。所以呢，我们这边2个月之内的治疗方案，他是能拿到2个月之内的治疗方案，对吧？就是跟他的个性化的需求有很大的关系，就是然后呢，提供医疗咨询，可以提供药物信息，然后需要药呢可以有药，需要这个治疗方案呢有治疗方案，然后呢，包括一些功效营养的东西呢，实际上维生素 C 啊、姜黄素啊，包括鱼油啊，这都是实际上刚才讲了，实际上这三样东西在很多癌症上面能够延长8个月甚至10个月的寿命，对吧？所以，当 FDA 已经对这个鱼油已经被批准了，有5款鱼油被批准为药了，知道吧？对，有这方面。具体要求就是根据病人的要求进行个性化的这个满足个性化的需求。那要是那个手术呀，要是他要在病国内在做手术，这远程手术，你这块属于什么？是找专家找医生会诊，还是怎么的？跟国内医生结合起来，还是怎么弄？手术现在就是美国呢，实际上在任何情况下都没有拒绝任何人来到这边，好吧？就是是啊，我讲的，他就是国内这种原因嘛，可能过不去不。那你现在的情况，他估计去美国也不好去，是吧？现在他真正的这种病，可以来，你说病人可以来，病人可以来，他不管是什么身份都可以去。对呀，只要有很多要办签证嘛，起码得有签证嘛，对吧？签证这些。现在有的人他有10年签的，还有呢，你可以办医疗签证都可以来的。美国在任何情况下都没有拒绝过任何人，知道吧？但是呢，很多现在病人呢，他害怕美国，因为现在美国的疫情比较重嘛。对，是这问题，对，比较重。再说，你就美国这边，他就是来，他是病人，你美国签证也不好签呐，那你这个他是病人，他都好签呐。病人有医疗签，知道吧？就是他提供这个。他的病历啊，什么就可以给他办医疗签证，这个相对比其他签证要好办得多，是吧？是不是这个情况？当然了，病人是优先的嘛。美国他是讲究人道主义的嘛，所以只要你是病人，像 MD Anderson 啊，像斯隆啊，像这些好的医院啊，他任何情况下都没有拒绝过任何人来，知道吧？对，那就是如果去不了了，就你说有人害怕去的话，怎么回事？在国内？这个要是比方说手术，你这个你这边能不能提供就是远程的这种会诊啊，这些医生专家的会诊服这种，可以啊，这边手术直接的手术可能是弄不了，因为你就是你提供这个我们肿瘤科医生可以提供会诊，但是你要动手术，美国的医生是没有权利
在中国病人身上动手术的。如果说这个病人他不到美国来，你不能指挥说通过远程在中国动手术，美国医生他是没有这个权利。只有这个就是这个美国的医生呢，在中国的这个市卫生局报备能够被批准的情况下呢，是可以的。像上海啊、深圳啊，很多城市啊，成都啊，就是好比这个医生到中国去，能够卫生局，你申请能够卫生局批准，你才能够在病人身上就是说做手术啊，或者是做体检啊，就是你可以合法的，就是因为否则的话你是没有权利碰中国的病人的，因为产生一些这个医疗纠纷，到时候谁也说不清楚，对吧？我讲的意思是就是远程会诊，远程会诊就是你这边的医生啊，美国的医生啊，就是说你这边能不能组织一些美国的医生，就是癌症一些这个医生啊，去和中国的这个医生呢去会诊，就是组织会诊，组织会诊这个当然动手术肯定中国医生动手术，你远程你也去不了是吧？就是会诊，能不能提供这种会诊服务？可以啊，这个是完全可以的了。可以啊。这是完全可以的。那可以啊，那如果有这个情况了，到时候国内，我刚刚我一个老同事，哎呀，刚刚去，比我大几个月，已经去世了，快半年了吧。也是，他是什么癌啊？他是肝癌。哎呀，给郑州治不好，然后跑到北京去，最后不行，搞了，我知道的都很晚了。后来说很快人都不行了。好像去北京治最后一次治疗以后不幸的都回到郑州没多少天都真的不行了。他是什么癌症呢？肝癌呀，他身体很好啊，那时候身体特别好，那时候锻炼身体弄啥，他身体比我好，结果一下你说人不行，说不行了，不行了，他喝酒喝的他也特别厉害。肝癌呢，邵教授是比较可以说是研究肝癌的，就是非常熟悉的那个，像北京那个。就是长庚医院啊，像那个那个谁啊，那个院士也是在我们群里面的，他是治疗肝癌是非常有一套的，就是很多喝酒到最后呢，脂肪肝到最后变成肝癌。我日本的一个导师也是一样，他实际上也没有什么乙肝呐，也没什么，他就是喝酒，喜欢酒，是是是，到最后肝硬化变成肝癌了，都没想到他会得肝癌。就是国内这个饮酒这个实际上是非常不好的一个习惯。是，行了，这个我问完了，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对，谢谢兄弟，谢谢，不用客气。这个准备呢就是有点粗糙，因为这是第一次讲这个肠癌，讲的不是第一次讲，所以还是不是很全面，就是下一次呢会讲的会更好，一般第二次呢会比第一次会更好。这次呢就是全部都是做一点幻灯片，都是新的东西，都是新的，就是讲得很好，我可不可以发言一下？可以啊。因为我今天记得很好，结果上来还是晚了，所以前面的一部分没有听到。那我听到的这一部分呢，因为我本身还不是做这个癌症研究，所以感觉就是说难度非常大。但是我在讲有一些比如说家人有癌症的这些亲属来听的这些个听众的话，他可能在某种程度上来讲会希望有一个就是总结性的东西，比如说我们把这些不同的药物弄好以后，它大概比较能不能有一个就是综合一下，就是说这些的好处是什么，这些的副作用是什么，然后那个我们有什么样的相应措施，我觉得如果再加一点可能会更好一点。这是因为这些东西太高深了，真的是不是很懂。你是学什么专业的？我是学化工的。哦，学化工。
这里面呢，就是这里面呢，实际上都是讲的单个药，知道吧？每个药这个它，你的问题说很好，就是我这个呢，就是讲的一个个的药，知道吧？实际上呢，还有就是 combination 的，啊，然后它的副作用，对啊，然后每个病人呢，实际上现在就是有一个个性化的医疗，这个病人他是，那。它是一个什么状况，对吧？是一期啊、二期啊，还是三期啊？然后它的靶点是在哪？它这个 VGF 也好像这些，有没有靶向治疗？针对它有没有靶向治疗，对吧？然后用药的效果，要根据他个人的情况来决定的。所以呢，就是病人呢要有他的资料才能知道。就是今天呢。也可能没有做的准备没有那么充分，就是说实际上呢还有里面两个药加起来三个药加起来效果实际上以后将来会更强，但是今天呢就是讲每个药它是干嘛的，它的靶点，它的副作用呢没有时间讲，对，我也没有准备，对，很抱歉。然后呢最主要是哪些药特别能够达到治愈的效果，对，特别像这个就是现在很多这个四期的癌症病人，实际上四期的癌症病人呢，他这个用这两个药能够就达到治愈的效果的，就是这两个刚才讲的就这个药跟就这两个药，就是不管你是什么样的肿瘤，特别是恶性的肿瘤，甚至呢是在死亡边缘了，这两个药呢有时候呢会 让病人会救回来的，知道吧？对，所以刚才也讲了，就是这两个药在黑色素癌估计 7% 的人能够活过五年，能够用这个欧药等就 28% 的人能够活过五年，这两个药加起来呢就 64% 的病人能够活过五年了，然后这个两个药呢已经在非小细胞癌已经大概有35%的病人能够活过五年，啊，这两个加起来，然后在现在呢，在肠癌上面也在使用了，在膀胱癌上面也使用了，所以这是呢，是非常重要的，就是信息。您刚才讲的这些，我确实很抱歉，没有足够的时间准备，已经非常好了，非常感谢，因为我就是去年有一个朋友，就是直肠癌。奋斗了3年到最后去世了，所以真的是希望能够这一次耽误了。哎，这个平时的时候是早晨5点开始吗？我们是在家中。对啊，5点啊，这个你在我们这边是我们8点，你们是5点吗？对，希望以后能够多学习。你声音大一点，我们听得不太清楚。你声音大一点。啊，希望以后有机会。您这个是每周都有专题，都是在这个时间讲吗？我们一般呢是星期六讲，知道吧？星期六讲，然后今天晚上可能在这个加拿大那个华人协会志愿者协会里面讲这个讲肺癌的药物治疗吧。对，这个每个星期六。一般来说呢，一个月大概有至少是有2次，然后是多的情况下呢3次4次都有，但不一定是每个星期，一个月呢一般至少有2次，多的情况下呢3到4次这样。现在呢我们要把至少10个大的癌种的所有的药物全部都讲一遍，前面已经讲了乳腺癌，讲了这个肺癌。然后这次呢讲肠癌，以前呢这些预防啊、治疗啊、前沿的治疗啊都讲了，但是呢药物治疗呢特别针对 FDA 非常specific 药物治疗呢就是讲了3种以后呢还有7、8种都会在陆陆续续的讲。非常感谢。谢谢。这上面有问题。
今天晚上链接，好的，今天晚上链接呢，你加我的微信就行，加我的微信呢就是，Alice 路，今天可能就是加一个微信，然后我们后面的讲座呢都会在这上面，在微信上面会发布的。今天晚上在这个李主席他们那个加拿大志愿中心，讲可能是讲肺癌。哦，今天晚上那个啥九点半，九点不是九点半，八点到九点半嘛，这个基本上是八点到九点，也可以到九点半。就是孙教授在我们那讲，在我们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他讲那个就是肺癌的防治嘛。肺癌的防治那个我们那个就是一个就是也是这个 Zoom， 就是我们的 Zoom 号就是4388665766，你记个号就行了，然后你加孙教授微信，有啥事直接问孙教授。好的，那如果没有问题了呢，我们今天就邵教授，你看怎么样？我们到此结束吧。那个，是邵教授也在啊。好的，谢谢孙教授。谢谢孙教授。谢谢李主席参加啊。谢谢孙教授啊，我没看见邵教授还在里边，我中间我听了一会儿，我刚啊。谢谢各位。那今天晚上咱们在那个什么。大家要是喜欢癌症的这方面的信息的话，今天晚上大家再接着参加加拿大这个志愿中心这个主持的这个肺癌的这个讲座。那因为孙教授呢是在这个癌症这方面很权威的，所以呢大家愿意学习的别错过这次机会。那谢谢孙教授，谢谢李主席，谢谢大家。好，谢谢，好，谢谢，好，谢谢。